好，大家好，我是雷克，今天我带你来看 Sky DA 的一个一加一的户型 ，OK？ 所以这个一加一，它是一加一个房间，一个厕所，然后它的 built area 是602 square feet。Let's go。所以这个是非常 practical、非常实际的一个小户型，非常适合拿来投资或者自住的一个小单位。OK， 你可以看到、哦、一目了然哦。这边呢就是我们的一个客厅空间，客厅跟饭厅的空间，天花高度呢是10尺的高度，地上我们采用的是大理石地砖。然后这里呢就是我们的厨房跟我们的 yard area， 那么当然这个单位呢是所有配好了，包括我们的冰箱 kitchen cabinet top and bottom， 主炉、抽油烟机，还有这个 oven。 那么这里就是我们的 yard area， 所以这边如果你要分开你的 yard area 的话，你可以加多一个门。这个是他送的 Bosch 的洗衣机跟烘干机。然后这边有一个非常大的一个窗口，然后非常大的窗口可以让你通风。 OK，所以这个一加一的户型呢，虽然哦是只有600 square feet， 但是非常的实用哦。你看这个空间非常的大，然后我们这边有个 common 的 bathroom， OK， 这边有个 common 的 bathroom， 给大家看一下 ，fully fitted 的，包括 shower screen 啊、floor tiles 啊，全部是做好了的。然后这边就是我们的主人房 ，OK， 这边是我们的主人房，可以看到哦，空间也是非常足够的哦，我一家小家庭啊，或者是情侣啊 ，OK， 然后这边有 wardrobe。Aircon 全部都是送了的，那么这个 layout 拿来投资也是非常适合。这边就是它的 plus one 的单位、哦、有多一个小小的 utility room、哦、这边你要放一个 single bed 完全不是问题啦，当然也包括 aircon 跟 cabinet 都是送还给你的。 OK， 那么这个户型呢是非常的热卖，非常适合 for investment、啊、如果你有兴趣的话，就请记得马上来联系我。 OK， 我是 Victor， 记得帮我 like、 comment、 share， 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Thank you.